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这一集的洋墨水。这一集我们要玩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个关卡。关卡哦，这个是 Overcooked 2里面呢，好像是因为圣诞节，所以凯文有的一个凯文特辑。那我们刚刚快速的看了一下，大概有五关，那我们就来开始闯关吧。嘟嘟，嘟嘟，我们这次邀请了非常厉害的水母，还有小鱼。嗨。你没有出声就跟拍手。你没有出声就拍手。好，那我们直接来。你刚刚是在模仿鱼拍。鱼那个。哦，这是新的，这是新的，新的牛奶要加，你怎么那么兴奋？牛奶要加巧克力，然后煮巧克力碎片，所以巧克力等它切。哇塞，哎，我没有看完，糟糕，屈屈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在随便摸一摸，牛奶在我这，哦，冰块，我们有那个，什么？哎，不行，过不去，要融过不去，要切吗？还是直接融？没有要，我觉得要切。哎，我有水。这是什么鬼？牛奶。这什么鬼？这什么？冰块、棉花糖。棉花糖要干嘛？要切？我不知道，巧克力要切吗？我先切。可以切。棉花糖应该也是要切的哦。哦。那它两个洞吗？我来，我来。会救出来，会救出来。我最后干嘛？可以上桌。没有东西啊！那每一个都要哦，要加奶油哦，奶油啦。No。哦，要挤的，挤的要挤，要挤，要挤，要挤。原来如此啊！哎呦 ，crap！ 杯子在。没有，这。没有啊！为什么？我想说，你拿那个水瓶里面的杯子就可以了。真的。这个好了。好，太好了。441有吗？没有哦，这个难耶。嗯，而且我们扣两个，而且我好，我们不知道怎么走了。我们已经完全知道了。你们有发现我们戴着圣诞帽吗？没有啊，没有啊。我们是戴厨师帽吧？没有，是圣诞帽。真的吗？哦，里面真的真的。有圣诞帽啊！对。我觉得他的嘴巴很烦，一直让我。比人一只吗？对啊，很长长的，就是感觉很卡。牛奶，我先过去喽。OK OK。拿那个脏杯，我来。掉下去了耶！我来，接过。可以。继续讲。哎呀，我掉了，上面那个鸡鸡啊，鸡鸡。我要。快啊！你不要放手啊！烧到了。哦，我拿下去了，这里有一个。这跑了吗？没有啊。我拿到了。啊！好，做半个小时的蛋糕丢了。我的天！哦，所以可能要哦，我也没了，好惨！哎呦，这真的好惨！不要推我，不要推我！车祸！哎，没有掉，好好捡啊！怎么捡？就是捡。